人生需要励志，愿你眼中有光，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励志时间。人生赢在敢于放下，放下是一种解脱，一种顿悟，放下是心态的选择，是生活的智慧。学会放下，压力、烦恼、敌人、痛苦等字会减少很多。学会放下，人生才精彩。一、放下压力，累与不累，取决于自己的心态。我们每天都要经历很多事情，开心的、不开心的，都在心里安家落户。心里的事情一多，就会变得杂乱无序，然后心也跟着乱起来。把一些无谓的痛苦扔掉，快乐就有了更多更大的空间。紧紧抓住不快乐的理由，无视快乐的理由，就是你总是觉得难受的原因了。二、放下烦恼，快乐其实很简单，学会平静地接受现实，学会对自己说声顺其自然，学会坦然地面对厄运，学会积极地看待人生，学会凡事都往好处想，这样阳光就会流进心里来，驱走恐惧，驱走黑暗，驱走所有的阴霾。快乐其实很简单，不要自己不快乐就可以了。三、放下自卑，把自卑从你的字典里删去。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成为伟人，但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内心强大的人。相信自己，找准自己的位置，你同样可以拥有一个有价值的人生。四、放下懒惰，奋斗改变命运。不要一味地羡慕人家的绝活与绝招，通过努力，你也完全可以拥有。把一个简单的动作练到出神入化，就是绝招；把一件平凡的小事做到炉火纯青，就是绝活。提醒自己，记住自己的提醒。上进的你，快乐的你，健康的你，善良的你，一定会有一个灿烂的人生。五、放下消极，绝望向左，希望向右，只要你愿意，你完全可以一辈子都做最好的自己。没有谁能够左右胜负，除了你自己的战争，你就是运筹帷幄的将军。六、放下抱怨，与其抱怨，不如努力。所有的失败都是为成功做准备，抱怨和泄气只能阻碍成功向自己走来的步伐。放下抱怨，心平气和地接受失败，无疑是智者的姿态。抱怨无法改变现状，拼搏才能带来希望。真的金子，只要自己不把自己埋没，只要一心想着闪光，就总有闪光的那一天。七、放下犹豫，立即行动。成功无限，认准了的事情，不要优柔寡断。选准了一个方向，就只管上路，不要回头。机遇就像闪电，只有快速果断才能将它捕获。立即行动是所有成功人士共同的特质。如果你有什么好的想法，那就立即行动吧。如果你遇到了一个好的机遇，那就立即抓住吧。立即行动，成功无限。有些事情是不能等待的，一时的犹豫，留下的将是永远的遗憾。八、放下狭隘，心宽，天地就宽。宽容是一种美德，宽容别人，其实也是给自己的铺路。懂得宽容自己，才不会患得患失，才可以包容人世间所有的喜怒哀乐。当一个人有了宽大的胸怀，有了可以容纳万物的心，才能够成就一番事业，才能够快乐而幸福的生活。